关心看世界，继续来看印度，嘛发生着重大的事故。印度有一座吊桥，才拄啊启用5天，这个建设竟然是断去。当时这个吊桥面顶大约有500个人，可能是咧举办宗教仪式。结果这个建设断去，至少有132个人死亡，30个人受伤，其中有不少是囡仔。讲这座吊桥进前封起来整修半年，顶礼拜才重新来启用。会想想断桥，真有可能是超载。印度古查拉蒂省的莫丘河顶挂一座断去的吊桥，好运的人把吊桥的钢线掠条条，等待救援。或者是科学机过来收去岸边，另外一边的桥沉落水内底，搜救船来来回回驶，找找在落水内底的人，嘛紧赶送去病院急救。不过真侪不幸的民众，尾仔嘛是真做是冷叽叽的尸体。दीपावली की छुट्टी हुई थी बच्चों लोगों के और जो भी घूमने के लिए यहाँ पर आए हुए थे सभी एक के ऊपर एक थोड़ा पुल के अंदर ज़्यादा लोग होने की वजह से टूटने की वजह से ये घटना हुई। 这座230公尺长的吊桥是19世纪英国殖民时期起造的，因为年久月深，无定定伫咧整理，封半年才做整修，顶礼拜才定启用。因为到排定一假期，来真侪游客，啊吊桥断去时阵，桥顶面超徛400-500个人，因为在落水内底大部分拢是外地游客，所以为人尤其是囡仔身份较歹查。啊，因为年底印度伫要举办地方选举，总理莫迪对这场史上惨重的意外唔够大意。即晚印度政府已经派50个水鬼仔和空勤人员来投入搜救行动。观众朋友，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华视的频道，而且记得哦，一定要帮我们分享、按赞，还要开启小铃铛。